来突袭，变成来大老鼠了。啊！那有打算要收编我吗？大家好，我是乒乒乓乓。今天呢，我来到了大雅工作室，我要来突袭了，来突袭平常大雅工作室的神人们到底都在干些什么。今天会特别就是下来台中呢，也是因为有听到我们的好朋友大洋色剑客之一的阿静开了炸鸡店。我这几天疯狂的被他的现实动态，然后还有所有我在台中的粉丝有去吃他炸鸡的都传照片给我，我现在直接被烧的一个不要不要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呢，一定也要去试一下阿景的炸鸡，完美的行程。但首先呢，他们不知道我已经到了，所以呢，我待会就直接进去突袭。Go！ 哒啦，大雅工作室。哎，这个是我第一次来大雅工作室，我看看他这边写什么。请注意，大雅工作室不对外开放，也请勿在门口徘徊等其他影片创作者谢菲尔。我现在在门口徘徊，那个怪人。啊，按门铃，按了。那家公司谁来应门？没有人，怎么办？哦哟！哎，我是平平， Hello. 你好， Hello. 你好，出事这边，出事这边。哎、欸，你要不要先进来？好好好，我先进来吧。这是谁啊？小姐。小姐。这个是那个太阳工作室第一奇迹。小姐，晚安晚安，你睡你睡。好辛苦。对，是。工程部，工程部，你们是大雅工作室工程部，偷偷讲，我这个文科组完全看不懂。那请问正在做的是，这是机密吗？这个，对对对，应该明年的企划。明年的企划？不是明年了，应该今年。哦，今年的企划。对对对，还在制作。我天哪，天哪，是机密，不能拍，不给拍，不给拍。每人一门好，我要冲进去了。我冲了！我来了！当幕府，当幕府！你来的正是时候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现在就是还没连开始都还没开始的。好，我再开始。大扫除时间吗？对。哇！我今天来突袭，就是变成来大扫除了。OK。哇！他是扶你。扶你。啊！懂。嗯，好可爱哦！你，我融化了，我融化了。啊！太阳了。好了，我们那个大雅工作室打扫的第一要诀，我们要先把那个桌上吸一吸，因为毕竟有养猫，所以呢很多猫毛，看一下有没有点专业吧。这个是放了多久的呢？哇，天哪！他喜欢养那个细菌。这里面打开一定会有霉菌。他已经养了很多了。打扫到一半饿了，总是消耗热量之后，我就需要补充点能量嘛，对不对？很好吃，我不想吃，我不想吃，哈哈哈哈，哈色哈色哈色，我哪看什么看？你记住我哈。他是会看镜头，都是大便，太脏了，所以要剪。我已经剪到这里快没有，快吐了。哇，不紧张哎，好乖哦。我还是很喜欢他蛋蛋皮。男生还是女生？那就是蛋蛋皮。我戏弄一下你的肛门，谢谢。你这是开心还是不开心？他在看。给他屁屁上下其手 ，OK 了吗？嗯，好了，干净，屁股涂了。
屁股凸了这么难过吗？委屈爸爸。好，我们今天健保工作室呢，我没有派上什么用场。有啦有啦，有吗有吗？这边感谢了。哦，真的吗？整整理的还行吗？不错啊，竟然是不错，很官腔。官腔，我被官腔了。跟这边是我熟的，然后我还剪了猫咪的屁股的毛。太棒了，还行吗？把它恢复原样。不要访问一下，今天虽然说被你官腔了，那有打算要收编我吗？不行啊，你太大了，没办法收编。哦，是吗？好，我要去吃炸鸡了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不是这个，这个哦，来到了欧妈妈的这个排队人潮已经十分之汹涌了。我帮大家来一个超真实的开箱，阿静的炸鸡店。那我们就过街，我现在已经闻到那个炸鸡的味道了，好香哦！这个炸鸡开幕限定1元1元，啊！我们的阿静偷窥，来偷窥阿静，被发现了。我突然就到，哎，很棒吧？现在看起来焦头烂额，开心。好，看看我看一下这排队人潮，哇！哎，人气很高哎，阿静。好，带我来试吃一下你炸鸡了。对，我会超真实评测。来，你先忙，先忙。好，好了，如大家所见，阿静的炸鸡店真的是红到一个爆掉。好好访问一下，大家到底是为了阿静来的吗？还是为了炸鸡来的？来，想请问一下，你是为了阿静来的，还是炸鸡来的？为了阿静来。太感人了吧？那他已经吃过了吗？台北，我从台北下来。有够猛，阿静从台北下来的。你有买炸鸡吗？有。好吃吗？还没吃过。看评价应该很好吃，我也是，我会看评价，好像蛮厉害的。来吃炸鸡？对啊，看那影片就来了。你是为了阿静来的，还是为炸鸡来的？都有。哦，都有。那你吃过了吗？还没，还没。我也还没吃过。他那个酱料听说是很厉害的。阿静出品必属好品啊！这个高人气的男人，你忙你忙，我只在一个访问一下你的排队。那个，我们店长很喜欢你，他休假还要跑來。哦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对对，他就店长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！今天休假还跑来。你要来，他说我来。哦，真假的？我直接赶过来。哇！30分钟的车。30分钟的车，感谢。本人跟漂亮。啊！再说一次。你本人跟漂亮。谢谢，感谢，感谢。看一下我们那个认真工作的阿静。哇，现点现吃最好吃的那个笑容，我要哭了，我眼泪快掉出来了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哎，超感人的，你这个真诚的笑容是怎么样？服务从哪学的？海底捞。原来是海底捞来的。看一下这个排队人潮是排到多后面，哇，排得非常之久啊！反正未来乖乖排队，看一下这个忙碌的背影。耶、yeah, ！这个是阿平的炸鸡。哇，我的炸鸡！感谢你，我真的是我们炸鸡盒，然后3块餐的话都会付这个炸鸡盒。然后因为我想让你都吃到我们酱，所以我3个酱都付给你这样。然后我们有加1元的活动，也要付给你这样。那我们这边还有手套跟纸巾。贴心。感谢你，感谢你。好好用餐。没问题，谢谢。他这边呢有泰式甜辣酱。麻辣酱，然后跟焙煎胡麻酱，要先吃一下嘉义的炸鸡。淋酱炸鸡耶！哦，要淋酱是不是？哦，来，这个是那个辣酱嘛？对，好来、啊，哦，那海底鸡是怎样？我靠！这只不能浪费。不说假话，不说假话，不说假话。哎、欸，真的很好吃。我最喜欢会鸡吃的炸鸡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那酱汁 OK 吧？酱汁很好吃。哎、欸，另外两个。我给你，不会。谢谢。啊！不要滴到你哈，不要滴到你哈。好，地板可以吃，地板可以吃。你的衣服不能吃，我赔不起。没有，我是一个几百块而已。那另外一个人，那一个是胡辣酱、啊。女生都会比较喜欢那个啊，酸辣酱。淋的超厉害，很专业。超级好吃，它的皮呀、啊、是属于薄皮的那种，肉汁真的是非常的 juicy， 很棒。我觉得三种酱各有长处啦，我觉得胡麻酱的话
基本上它就是味道很香的那种胡麻酱，男生会喜欢。但是胡麻味是比较重的那种，然后甜辣酱，像那种淋粽子上面的那种。然后辣酱的话，我觉得是最特别的。实话实说啦，不是普通的辣，它是有点香辣的那种感觉。辣酱可能有会一点那个美乃滋，所以是有美乃滋风味的那种辣酱，不是说一般的那种就是清新的辣酱。对，所以如果说三种酱哪个酱最好吃的话，我觉得是辣酱，辣酱最特别。但听阿静说之后还会出其他的酱，那个现炸完的炸鸡真是最棒的现炸完的。当然，薯片，它里面是真的是蛮厚的薯饼的感觉，因为我听说阿静也是很喜欢吃薯类的人，所以他对于这个研发很用心。他这炸鸡我真的是很喜欢，来试试看他的鸡翅是不是也很 juicy。因为通常鸡翅前面的这个部分会比较柴一点，它是不柴的。它如果单吃的话，不会像一般的盐酥鸡那么重的味道，因为毕竟它有附酱嘛，所以其实单吃的话，我自己味道比较吃的没那么重。以前是吃这种口味啦，现在是为了健康着想，所以不会吃那么重。那我觉得这个单吃其实就还不错了，真的推荐给大家。好吃。阿金，你的炸鸡真的超级棒，我认真。谢谢阿皮，客气。感谢你在小年夜前赶下来。哎、欸，没错没错。谢谢。很感动吧？很感动吧？哭了，真的。对，真的要哭了哈。那我们今天就这样做结尾了，给你的炸鸡店，哎、欸，我妈妈，撒开你的胸怀了。